我小做到现在，我还是很喜欢的。我们做到给人家想，哇，你看做的这么美，我就是心里很高兴了。69岁的陈亚福是本地少数用纯手工制作传统纸扎屋的医师，他在这行已经有60年的光景了。纸扎工艺源自中国，在新加坡开埠时期已经被引入。郑先生，你好，你好，这个是国大中文系高级研究员许元泰博士就考究了纸扎工艺的源头。中国人很重视个祭祀活动，过去祭祀是祭祀活人，或者是活的动物。后来发现这个流血的这个过程很残酷，慢慢演变到用木头草人的陶瓷器来做。陶瓷技术它就用纸来做纸糊的纸扎的工作。这个演变它是属于一种陪葬品。制作纸扎陪葬品是陈亚福一家3代赖以为生的行业。他的家族在新加坡从事这一行已经有1个世纪之久。我爷爷是先到新加坡开店，在中国街32号。因为小时候我爸爸赚不到钱，兄弟姐妹这么多个，差不多4个妹妹，3个弟弟，我排最大的，没有办法就跟他出来做咯，做到现在。亚福9岁就辍学，随父亲到中国街、碧麒麟街一带为寿板店、纸扎用品店打工，从中他也学会更精湛的技艺。25岁时，他在牛车水创业，开了自己的纸扎店。后来辗转搬迁，20多年前落脚于镇瑞路的祖屋区至今。对外行人来说，切、扎、剪、贴很简单，其实不然。要搭建稳健精美的纸扎屋，靠的是精湛扎实的纯手艺。假如要美，就要做整个的手工放进去，我们的手工就要美。手工不仅要纯熟细腻，艺师还必须根据王者的籍贯，制作不同形式的纸扎屋。福建有福建屋子，广东有广东的屋子，潮州有潮州的屋子，不同人要做什么屋子，我们什么都可以跟他做。刚刚过世的就差不多6尺到8尺，功德屋子12尺到30尺也是可以做，12尺的差不多1个礼拜都可以完成。假如要20多尺的，都要差不多2-3个礼拜。亚福做过最华丽的作品是为庙宇法会所制作的3层楼房屋，108间的屋子给那个仙人做，1人1间的，我做差不多3个礼拜。最费尽心思的是花了2天为母亲逝世周年所制作的功德屋。跟我做，我给妈妈肯定要做一个美美的。行公我做诶，我最喜欢你成公做诶。阿妈，听出啊，阿妈。他相信母亲在天之灵看到儿子的努力，也会感到欣慰。我妈妈下面看，你的儿子花2天做了一个屋子给你这么美，我都高兴了。亚福也遇过形形色色的顾客，甚至有人在生前就来为自己预定往生后的纸扎屋。他90多岁的，他来交代我，他就跟我做一个屋子呀，我要8尺啊，我要金银山啊，那时他要给我定钱呢，我说不要。假如我不在，我怎么跟你做？对啊，现在他还在。一整套的纸扎房屋还会附上很多配件，有的商家也会要求制作其他人世间的器物送给先人。
那个金银山啊、金童玉女啊、车啊、轿啊，也是有传统的船哦，脚车、战车，他想做什么，我们就肯定要跟他做的嘛。亚福有时候还会接到一些很特别的订单。他有糖尿病，割了那个脚，那过世肯定要做一个假脚，来配合他过世，在棺材里面要整个身体一起去的。为了捍卫纯手工的技艺，亚福不愿简化繁琐的手工，妥协于使用印刷好的门窗材质，每项细节他必定亲手制作。做一个屋子，肯定要门、窗、楼梯，全部都要做的。我用一只镜子粘整个屋顶，全部要有家私，什么都有的，床啊、电视机啊，还有那个冰箱啊，全部整套要跟它粘到完的，下去才是什么都有。时钟是粘了一个好看的，工人是代表去了下面那2个工人，这个要给他用的。八仙是放在上面做美的。八仙过海，各显神通。8位仙人乘驾的瑞兽也各有姿态。这是亚福父亲的作品，亚福收藏至今，不舍得割爱。由于手工繁琐，制作一尊需要花2天时间。现今相信本地只有亚福能够制作，他也不再接受顾客的订单。以前我爸爸在做，我就在一直看，我学，我是会做，但是没有我爸爸做的那么美。亚福3个孩子当中，只有最小的儿子天宝对纸扎手艺有兴趣。我的印象中应该是小学吧，小学我就开始记得在第1间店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忙着做工，那我就开始每天就在玩了。中学放学回来有空就帮忙爸爸妈妈做这些东西咯。如果爸爸有赶工的话，我就会下来帮忙。他粘的功夫蛮好的，比我好，我跟你讲，他有时间的，粘得很美。现在我是看我的儿子要不要接受，因为他在外面做工啊，比较简单一点，不会这么辛苦。因为我们做这种是没有时间的，人要过世不知道几时过世的。现在我是在做engineer， 在一间日本公司做工。我现在有2个孩子，一个5岁，一个快要2岁了。就像当年，如今天宝也带着孩子在店里玩耍和工作。这不是一个很稳定的市场，我们也不知道几时会收到电话，有时候1个礼拜也卖不到1间，有时候2个礼拜才那1间，所以一个不稳定的收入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压力。假设爸爸不做了，这个社会就少了一个手工人，当然会变得很遗憾了。在本地，不只是制作纸扎屋的手工艺日渐凋零，所有需要用到的材料也没有人生产。新加坡没有人印花的材料而已，在马来西亚那个马坡订了他会送来新加坡。除了墙纸与装饰纸材，纸扎房子里所附的纸料家具、各种配件和各式纸扎品，都是仰赖位于邻国马来西亚麻坡的大型制造与供应商。47岁的刘伟宗和3位兄姐合力经营麻坡这间由父亲传承下来的纸扎用品厂。我父亲是1970年成立我们这家公司。我父亲是从新加坡拿货去到吉隆坡卖，吉隆坡拿货去到新加坡卖。我9岁10岁就跟着父亲去送货啦。我们至少像衣箱啦、鞋子啦、衣服啦，拜祭祖先的产品就对了啦。
工厂里展示的除了祭祀神明所用的贡品，最令人惊叹的是祭拜往生者包罗万象的纸扎品。凡是人世间衣食住行所需用的，几乎都包办了。它是 metallic 的，当然讲清明货应该是400-500样啦。如果你要讲那些纸扎的边边条条，哇，那些就够你了，算千的了哦。为了保持生产线稳定，伟宗在马六甲拥有固定合作的设计公司和印刷厂。负责产品设计的是王天文。我们就先去了解这个市场上需要的是什么，它的潮流是什么。当然，它一定是跟这个现实生活是息息相关的。伟宗看了设计，我可以再把这个设计传给这个印刷厂。林伟胜是印刷厂的负责人，监督每天的印刷流程和裁切工作。雷子割了它形状了过后，我们就把它装进机器里面，然后就这样子开始生产了。印好的平面纸张会再回麻坡，分送给附近的家庭代工者加工组装。家庭代工有300-400位，都是家庭主妇为多了。你在家做，还可以顾孩子，还可以赚一点外快也好，这样也是一个很受欢迎的一个加工的方式，在我们这里了。纸扎用品在马来西亚的市场庞大，有大量生产的厂家，也有追求精致手工的制作者。在新山经营神料店的夫妻档谢小龙和徐婷婷，就因为制作了地府新冠疫苗而引起注意。7月份的时候推出的，因为在4、5月的时候是我们马来西亚确诊人数的高峰期啊。到很严重的时候要进 ICU 哦，根本都不可以和家人见面，都是经过护士哦用视频和家人这样子道别，看了真的是很心酸哦。有很多成年人还没有接受到这个疫苗的注射，就这样离开了。我们就想着，倒不如我们设计了这个地府疫苗，让他们的后辈或给他们的父母啊也好啊，朋友也好啊，来让我们觉得不要带着那个遗憾吧。推出这个产品，回应也很好，到现在为止都卖了应该接近好几百套的这个疫苗了。有时我们就是赶工，晚上在家里加班到半夜2、3点啊，能在地府上打人这一针，对一些后辈来讲是一种很大的安慰。毕竟亲人的失去是个很心痛的感觉。小龙和婷婷原本在新加坡工作，2014年夫妻俩决定回新山创业。我本来是一个室内装修公司的负责人，在新加坡都有18年的经验了。之前我是在新加坡担任 accountant 啊，我孩子还小的时候都是给保姆看顾啦，然后就心想到他要上小学了，我们希望可以多一点时间陪伴他成长啦。开店初期，两人只是售卖工厂生产的纸扎品。为了提供独家用品，小龙和婷婷开始钻研手工折纸的技术。两人越做越有心得，口碑也逐渐传开，开始有顾客来定做各种物品。平时这个老人家是用拐杖的，现在他已经过世了，他的后辈想买一个像他那个用过的拐杖的，他是平时有去打猎的，现在他已经过世了，人他们就说能不能做一个猎枪画给他，就好比说他可能在另外一个世界也可以有一个猎枪跟人打猎啊，这样之类的吧。我们可以看看他们的折法，我们也可以参考。小龙和婷婷也加入多个纸扎工艺同好所设立的网络交流群组，分享纸扎的创作心得。这一些组员们，我们都认识了蛮多年了，马来西亚、新加坡、台湾都有，
平时我们就是会有一种较量、切磋啊，主办一些比赛啊。小龙和婷婷手艺精致的作品就曾经获奖。当你在几十位或者整百位那个参赛者里面，你得到那个奖品，那就是你的那个成就感，你拿回来你的东西回报啊。这些创作精美的纸扎品对他们来说，早已经晋升为艺术品了。小龙和婷婷的手工纸扎品贵精不贵多，无法应付市场上的需求，而工厂大量生产的基本款纸扎用品，不但满足了马来西亚的国内需求，还供应给东南亚一带。我们销新加坡、全马来西亚嘛，沙巴、沙劳越、印尼也是有。现在，伟宗的工厂平均每个月出货到新加坡1到2次，分送给本地多家批发商和纸扎师傅。廖先生这个批发商是我们新加坡最大的客户。伟宗口中的廖先生就是53岁的廖秉成。秉成在义顺工业区厂房经营祭祀用品批发已有18年了。他陆续租下了多达4个单位，存放上千种货品。我都卖蛮多，多数都是从马来西亚引进来的，就是衣服咯、鞋子咯、按摩椅、风扇啊，什么都有了。在这行打滚，秉成看尽人间悲欢离合，也体悟到他所衍生出的一股抚慰人心的力量。这个妈妈呢，她的女儿才20来岁啊，她应该是车祸过世了。然后这个妈妈也很心痛，就经常几乎每个礼拜都会来买一些漂亮的衣服啊，有些比较漂亮都要30多块，手机咯、iPad 咯，啊，买这些比较年轻人用的东西咯。钢琴呢，也叫我们定做的钢琴啊，前后几乎有来了2个月啊。我就跟他讲，我们活着人有我们的事情要做，毕竟我们要生活嘛。另一个世界我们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我们就会感觉到，他们也可能会有他们的事情要办嘛，你就一直牵挂着他，他也没有办法去做他的事。我看你还是不用每个星期拜吧，因为毕竟我们看了也是痛啊，也是孩子嘛，我们也是有孩子嘛。秉成偶尔也应顾客的要求，提供用金银纸所折的元宝。之后有时间就会折来卖给他们哦。折元宝很吃工啊，也不是每次都做得出的。折元宝需要人手，并非机械化的工厂能够供应。若顾客订购的是传统纸扎屋，那就非得聘请工人以纯手工来制作。这一间位于义顺工业区的工厂就聘请了10多位员工，以手工来制作纸扎屋。工厂老板是47岁的胡荣光，因为哥哥经营纸扎业生意，他掌握了纸扎制作技艺后，也投入了这一行。顾客太多了，我们每天都在赶货，到现在为止，工人是没有什么休息到了。新的员工呢是从零开始，我们这边做久的同事啦，他们会说教新的人去做。如果有人肯学，我们就肯教。传统纸扎手艺面对了后继无人的困境，胡荣光的纸扎店却吸引了不少年轻人。27岁的李伟胜就是其中之一。我是来自马来西亚森美兰州啦，当初是19岁来到新加坡，想找一个工作，然后找到这个纸扎店。伟胜在纸扎店已经工作了8年，不仅热情不减，而且非常看好这个传统行业。我觉得这个行业不会没落，反而还会越来越注重，因为它是属于一个华人传统行业。因为现在他们印的那些纸也越来越漂亮，
跟上了这样现代化这样了。我认为它不会消失了。我现在的销路是比较稳定，因为我现在生产量很大，所以我需要多一点员工。荣光的纸扎厂因为人手多，也能够在短时间内满足顾客的需求。然而，亚福的纸扎店一直都是他单打独斗，最多是靠小儿子来帮忙，无法大量生产。我爷爷有说过，就我们的手艺就是我们的手艺，不要传给人家。不外传的规定让亚福无法培训员工。每一间纸扎屋，他都必须耗时耗力，一个人细心完成。这一天，花费了3个星期制作的大型功德屋大功告成。对于每一个自己制作的纸扎屋，他都坚持亲自到火化现场把关，点火也不假手于他人。无论纸扎屋制作的多么精致，倾注多少心思和创意，它最终还是在火焰中化成缕缕青烟。纸扎屋在熊熊烈火中烧毁，无论往生者收到与否，活着的人都觉得是心灵上的慰藉。我做了这么久，5分钟、10分钟都烧完了。你看那个火这么美，我都看到心情好。整个屋子烧完才是我们的责任。我小做到现在，我还是很喜欢的。人家想，哇，你看做的这么美，现在得的这么好，我就是心里很高兴的。